退伍的结局被挡蹂躏一生的女作家关露，作者曹汉赵丹，白杨主演的经典电影《十字街头》的主题歌《春天里》即出自关露的手笔。中国共产党颇似邪教，你一旦加入此党，即失去自由，失去自我。他要求党员绝对牺牲，无条件服从，将个人意志完全交给组织，而组织则冷酷无情，对党员可利用则利用，无可利用则弃如敝屣，甚至肆意蹂躏践踏，置之死地。女共产党员关露 1907-1982 悲惨的一生是最好一例。关露生于1907年，原名胡寿梅，又名胡梅，关露是她后来从事文学写作的笔名。毕业于南京中央大学，自幼喜爱文学，30年代在文坛已是颇有名气的女作家，尤擅长于写新诗。赵丹、白杨主演的经典电影《十字街头》的主题歌《春天里》即出自她的手笔，是中共左翼文联的活跃女性。关露1932年春被吸收加入了中共地下党，这一选择从此改变了她的命运，造成了她下半生的悲剧。奉党之命做汉奸文人，收集情报，胜利后仍背黑锅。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1937年上海沦陷后，关露奉党组织之命留守上海孤岛。1939年中共南方局负责人叶剑英密电他到香港见廖承志，到香港后通过廖承志时任八路军驻香港办事处主任，见到了中共特务头子潘汉年，接受了一个机密任务，打入上海汪伪76号特务机关，充当中共与汪伪政权特务头子李士群之间的联络人。当时李士群与中共暗通款曲，提出由关露的妹妹胡秀峰与他联络，因胡秀峰曾对李士群有救命之恩，李信得过，但胡秀峰在大后方另有任务，潘汉年遂决定改派关露。潘汉年对关露说，今后要是有人说你是汉奸，你可不能辩护，要是辩护就糟了。关露无条件地接受了任务，回到上海与原来左倾文化界朋友断绝来往，承受着同胞难堪的眼光，与汉奸头子李士群交际应酬。1942年中共特工系统另外派人与李士群联络，关露接令如释重负，向组织提出到延安获取新四军，但想不到组织派给他的新任务更叫他难堪，进入日本文化界扮演汉奸文人的角色，为中共搜集日本方面的情报。在共产党员无条件服从党的工作需要的组织信条下，关露牺牲了自己的名誉，进入日本大使馆和海军报道部合办的女生杂志任编辑，并经上级领导吴成芳指示赴日本本土参加了大东亚文学代表大会消息，并见了报。在当汉奸的这段时间，面对朋友的鄙视和世人的责骂，作为理想主义者新女性的关露内心是很痛苦的，她一再想脱离此羞辱环境，调往他处去抬头做人，但多次向组织要求调离上海军被拒绝，关露只好忍辱负重。唯一的希望是抗战胜利后还他清白，但1945年抗战胜利了，关露的厄运也从此开始。关露戴着文化汉奸的帽子，国民政府承办汉奸，他首当其冲。为了怕暴露中共与日伪间的秘密关系，中共不是出面澄清关露的真正身份，而是将关露迅速转移到新四军根据地，要他躲起来。渴望着新生和战友理解的关露，随后即遇到一连串误解和羞辱，使他精神大受刺激。先是在街上遇见上海来的青年，当众骂他是汉奸，他为此大病一场，患上轻度精神分裂症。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随即他多次要求发表诗作，却被新华日报社长范长江要求他换一个署名，说如果共产党报纸上出现关露的名字，就会在群众中造成不好的影响，有人会以此为口实攻击共产党。关露的朋友这样劝他，你为什么不能让人们把关露这个名字忘掉呢？你应该考虑党报的荣誉，不要去考虑你个人的荣誉。关露当场失声大哭，而且关露失去的不仅是荣誉，还有爱情和终身的幸福。邓颖超干涉关露与王炳南恋爱，关露曾恋爱过两次，
都不成功。后来为了革命，又一个人单身十几年。他第三个恋人是中共建国后的外交高干王炳南，两人相识于抗战前夕。1946年两人再度相逢后，王炳南已与其得及妻子王安娜离异。39岁的关禄与王炳南感情发展迅速，很快就到谈婚论嫁的程度。当时王炳南为国共谈判中共代表团成员，周恩来为团长，可长城军调处飞机来往南京与苏北。中共根据第一次王炳南欲乘飞机去看关禄之前，按中共的党组织原则向周恩来夫妇汇报了与关禄的恋情。周氏夫妇认为两人结合会对党不利，而表示反对。邓颖超还赶到机场将王炳南留了下来。邓说，来和我反复研究，认为关禄是个好同志，但由于他的这段特殊经历在社会上已经造成不好的名声，群众以为关禄是文化汉奸，而你又是长期搞外事工作的，群众都知道你是共产党，如果你们两个人结合将会在社会上产生不好的影响。为了党的利益，王炳南向关禄写了绝交信，并说明了原因，这对关禄是致命的一击。从此这位曾相当浪漫的女诗人封闭了她的感情世界，在不谈感情时心如死灰，形单影只的苦度下半生。而且从她抵达解放区后，因为这段经历而不断的受到政治审查、拘押和监禁。从解放区的整风运动、反胡风运动、潘汉年案、57年反右，直到文革，每次他都是运动员，一共关押被捕四次，前后坐牢十余年，多次精神陷于崩溃的境地，对党绝望而自杀。告别苦难人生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文革结束后的1982年3月，关禄长达几乎半世纪的冤案中获平反。中共中央组织部发出了一份题为关禄同志的平反决定，首次澄清关禄是由党派往上海做情报工作，不存在汉奸问题，但此时这一时来的恢复名誉对关禄己毫无意义。他已走到人生尽头，满头白发，周身病痛孑然一身，住在一间只有10平方公尺的陋室中，孤苦无依，对人生他己毫无留恋。就在获得平反的该年冬天，在一个寒风凛冽的日子，绝望的关禄吞安眠药自杀了。他平静地躺在一张破旧的单人木板床上，告别了苦难的一生。枕边唯一陪伴他的是一个大塑料娃娃，是年关禄75岁。此后他在左联时的好友丁玲悲愤地说道，我们的社会主义国家应该充满阳光，但是阳光照不到他身上。另一位女作家杨默说，关禄把一生贡献给了党，但党给了他什么？关禄最后以自杀了结人生，是不是最终对利用蹂躏了他一生的这个邪恶的党宣告了他的愤怒、反抗和决绝？摘自金钟主编《共产中国50年》，开放杂志社出版，1999年11月第二版。